大又笨，但是它真的很结实。我可以做一个转角垫小二，那个大铁炉子。这个我觉得实在是有点笨重，又占地儿，又不轻便，基本上出外头带它太累赘了。所以它这个只能作为一个在家里头，或者你东西带的不多的时候可以带的。太阳呢？放这儿。我们追求的就是实用。呀，老妈回来了。你这是干嘛啊你？我今天要带你露营啊。哎，吃饱撑的，没份儿干。今天咱不出去露营，就在家里露营。啊，好玩吗？好玩，好玩。你看我自己全搬出来了，我都没用你。累不累？我喊死你了，你不知道去哪儿了。嘿嘿，我们打拳去。又去打拳了？那赶紧跟我露营。赶紧帮我干活，我快累死呀。你露好，我来吃就行。这是亲妈呀！啊，哦，哦，落下来了。对，这也不对。对着呢。你弄坏了，不管了。赔我账吧。没事儿，赔。哦，老死掉了。不好。大家不要买双人床垫，收纳展开都特别不方便，就买单人的，因为现在那种单人的都可以拼起来，它就变成大的，而且单人的又好用，又好收纳。你看这种大的，其实我所以为啥又买两个小？躺在这里还能晒太阳。啊，店小二，自打买是没用过，今天测试一下，能用用，不能用就送人。基本上有样子了，我已经累个半死了。所以人为啥到户外吃东西那么香啊？就知道原因了吧？你都累死了，给啥都吃，吃啥都香。我先喝点水吧。啊，先烧茶，吃饭不着急，也省点。小锅，吊床，没地儿吊。小的那个高压锅，这个我觉得户外人谁见得背，高压锅的案板、茶台、电器的那个炉子，出门还是带那种不锈钢的比较好。火已经着了，马上就可以喝水了。老妈，来喝茶了。这个特别好用。可以了，这就可以开烤了。咋样？咋样？不好，好不好？不错。好不好玩？我也进去。好玩。呀。哎呀。挺大呗。你看，正好咱们两个人。啊。挺好吗？还行。你看，而且这个垫子正好二合一，正好跟这个服服帖帖。整点那个原来的这种老炭，你看有烟，它才有点这种烟火气。把老妈呛的，我窗户拉出去。老妈，饺子熟了。啊，全老糊了。正好你吃，没事，可以吃的。咦，糊了，不吃。啊？拿走。可以的，这浪费了，那我扔了。哎，烤点肉吧。
老妈要肉。你那个脚我不吃，我要吃肉。老好叫我，我睡觉了。哦，你继续睡吧。阿姨，赶紧打房子。这回满意了吧？满意。好，满意就行。来来来，这下吃吧，爽不爽？爽。给。这个好，这个好。这个好啊。老妈的户外生活。老妈这样的露营好不好？好啊，在家里好，不用出去。不，现在你想出去，人家不让你出去，关键是。对，想出也不出。哦，就在家好好露营吧。嗯嗯。我走呀。去哪去？我们老太太们玩麻将去。哎，我们这儿露营生活这么好，玩什么麻将？啊，不赌博，我们玩红红。哦，好的。好嘞。开心就行。来袋方便面吧，那饺子烤糊了，没法吃了。哇，好嘞。现在真暖和，可舒服了。今儿晚上我就在这睡了。好嘞，看，电褥子就可以了。妈呀，孩子又来了！哎呀，老妈回来了。干啥呀？哈哈哈！来了。老妈，你玩完了？我玩完了，我可九块钱。你打麻将打完了？来喝茶吧。哎呀，这是干嘛呀？这是。看看我们，来，赶快到我的小窝里睡觉来。我正睡好了，让你给把我吵醒了。咱们晚上继续，所以我就不收拾摊了。你看那个炉子上还正在煮着茶，你喝吧。有火啊？嗯，有火呢。好，喝喝茶。你喝茶吧。嗯。嗯。你今天玩啥了？玩麻将。打了几圈？我们这不打圈。不打圈啊？哦，杭州人不打圈啊。我先继续睡觉啊。这个不用你收拾，我待会儿收拾。哦，我不管。嗯，你别管了。不管，不想指望我。哦，我不行了，我不吃。稍微有点冷，我得穿上棉衣。给老妈炖排骨萝卜汤。待会儿就可以喝了，老妈，快点儿！好了，已经熟了，汤能喝了，能喝了，快去。哎，我给你弄个灯。哎呀，给我捐个灯，哎，这个好，这个好亮，这个吸铁的啊，其实也不冷啊。你看，坐在院子里一点不冷。如果说让出去的话，我们就背上这套装备，就可以到外头那个啥了。露营了，不是咱们往南方走吗？去福建呀、厦门呀，最后海南呀，这个往广东那头走。我考虑到海南没问题。海南行，但就怕现在，主要是现在咱出不去哦，不让出去。哇，怎么样啊？骨头呢？哇！来，老妈来大大的，放了一丢丢盐跟姜。别的啥也没放，这手艺不错啊。哦，收拾完了，老妈，我要睡了，我今天晚上就在这睡觉。你不嫌冷吗？不嫌冷。我们不在啊。你跟我一块睡。我不跟。跟我一块睡吧。我回家多好，我在这里遭罪受。那行，让你体验的嘛。吃饱撑的。而且一点也不冷，里头电暖气打开一点也不冷。晚安。晚安。老妈，你后悔呀？不跟我睡。我本来有个这个，有个帐篷灯的，但是找不到了。好的，好了，开了。老妈，不要劝我回去，我不回去，打死我也不回去。看看再买点啥，还有些装备需要再配置一下。你说他们那些在雪地里头露营的人怎么活呢？昨天晚上本来要在这里睡一晚的，但是突然下雨了，
忙不迭的就把东西全部收拾到了桌子上面，在这里打包了，只能等好天的时候再继续露营吧。我也没做任何防水处理，估计里面的被子也湿了吧。哎，很好哎，很不错，还没湿，彻底的湿了。看看里面反应了，里面也都湿了。我看一下里面的东西有没有湿，还好，这是那个移动的那个简易马桶，但是这个不行，上面它这个没有任何防水的这种这个功能，整个水都从上面滴了下来，能防些泼水，像这种连绵的。